倒是赞叹、赞美啊，常便为宜。下面给我们说明什么是常，什么是便啊？体无边涯，中国古人讲的“大而无外”，就是这个意思。我们要发心，发什么心？真心。真心多大？没有边际。真心就是自信本体。啊，佛经上常讲的，心包太虚，量周杀界。啊，心量小的人不能往生，往生极乐世界心量一定要大。啊，度众生要度遍虚遍法界虚空界一切苦难众生，不是我这一个地区，不是我这一个国家一个地球，不是的。啊，全宇宙里头所有星球里的众生，我通通要度他，要发这个大心啊！觉住对待，对待就是相对，相对这个念头要断掉，没有相对。有对待就不平等，没有对待就平等了。啊，这在日常生活当中要修啊。啊，一定要晓得。能大师所说，何其自信能生万法，自信没有对待啊，没有你跟我啊，是一体，整个宇宙跟我是一体，横盖十方，数通三十啊，恒是讲的空间，十方是一体，数是讲时间，过去现在未来也是一体啊，十方三世是一体，没有分别啊，过去无始，未来无终，无有一法限制啊，这就是自信。有没有在自信之先的呢？没有。唯此先于诸法，只有自信是先于诸法。为什么呢？他能生诸法，诸法是他所生。啊，过去无始，未来无终啊！这是大的意思啊。